供养这平安。平安。今仔是以万爱心，咱做咧祈祷。听我天父上帝，阮这时来到了圣殿，就是来到圣殿来敬拜你。我来用祈祷来上甲主3千军，我来听你的声。阮伫礼拜中来听你的信息，不过天父上帝帮助我，来将你的信息当作是人要讲的一样，一听了就袂记着。帮助阮，人会晓改变，阮家己就去以后，会得用好的见证，回应上帝的听。天父，过2日美国总统的选举，不过天父叔叔，我每一位选民拢有智慧来做判断和选择。我来恳求主帮助阮所选出的总统，会当亲像所罗门王一样，来保求家己利益，来求智慧来治理国家，让人民能有安居乐业，伫主伊所赏赐阮一片的土地。主啊，阮要继续恳求你帮助阮世上的人，会当有耐心，来听咱来等待，希望无偌久，会当有得到主的赏赐阮好药方来治理一个有限的肺炎，也是有好疫苗来预防一个肺炎的瘟疫。阮知，阮的纯粹最大，阮的凡事只要只靠你，阮凡事只要我靠你，阮无别个选择。主要求你一时，也庇护阮每一人的心。阮一时开始，阮的敬拜，有主让我生个记得来领阮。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
恁着感谢耶和华，因为伊是好，因为伊的慈爱永永以地。耶和华所救赎的，就讲这话，就是伊对着手中所救赎的。咱做嚟吟圣诗283首，救主上帝是大恩，圣诗283。使徒圣经，我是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宰。我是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大开，对着使徒玛利亚出世。伊本就为了得天来受苦，定十字架，死埋葬的因苦。第三日，伫死人中搁活升天，搭坐伫全能的父上帝的大殿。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神，共同的教会，圣道相通，做赦免肉体搁活永远的活命。阿门。谢谢。我哋用启应文第30篇箴言第8章做来启应。启应文第30篇。智慧减无得着，聪明减无出声。伊伫路边悬地的顶面，伫市路口咧徛，伫城门边，伫城门口，伫城出入的所在，大声叫讲。众人啊，我
我叫恁我世间人出声，讲功德的人啊，恁就会晓得通达的理，有讲的人啊，恁回来就明白。恁就听，因为我要讲极好的事，我要为是正直的事，伫耶和华造化的起头，伫日头创造的大声，我是伊所有。对永远对极起头未有世界的大声，我已经受设立。未有成本，未有最的水泉，已经生活。大山未定着，小山未有的大声已经生我。要为错误的代价，甲产业，以及为出头稳的关键。伊建立这个天，设圆环伫青烟的顶面，表明安地中冲，坚固青烟的水泉。甲海定着界限，互水无搬过伊的命令。听到内地的根基，我甲伊立。迄时我伫遐做山芋头，日日互伊欢喜，常常伫伊的面前快乐。通加水的快乐，甲世间人相甲欢喜。恁才会囝担着听叹我，因为接受我的道路的就有福气。就听我是，就得到利益，唔通去转移。听叹我，日日伫我的门口在等。伫我的门前面健康的，迄个人有福气。因为找着我的，就找着活命。也要对了我得到福利。得罪我的是害家己的性命。我的拢是家己出世。就带咱个看今仔日的经文，记载伫帖撒罗尼迦前书第2章第9节到13节。第9节，兄弟啊，恁记得阮的着磨甲艰苦，爱免得拖累恁一人，就每日做工来传上帝福音互恁。恁做干净，上帝也做干净。阮对恁信的人，做人是怎样圣洁、公义、无通嫌。亲像恁知阮怎样款待恁逐人，亲像老爸款待家己的囝儿。有看免恁也安慰也干净，是要互恁行代志合于上帝，就是调恁入伊的国甲荣光的。所以，阮也感谢上帝无算，因为恁对阮承受所听上帝道理的时，恁接纳伊，无掠做人的道理，就是掠做上帝的道理，实在真正是。这就是出来行伫恁信的人的中间。再读一摆，弟兄姐妹们，你们一定记得我们怎样日夜辛勤工作，为的是向你们传上帝福音的时候，不至于成为你们的负担。对于你们这些信徒，我的言行都是纯洁、公正、无可责备的，这一点你们自己和上帝都可以作证。你们知道，我们待你们每一个人像父亲待自己的儿女一样。我们鼓励你们，安慰你们，我们不断地劝勉你们要在生活上蒙上帝喜悦。他呼召你们来分享他的主权和荣耀。我们也常常感谢上帝。因为我们所传的信息，你们听见了、领受了，并不以为是领受人的信息，而是领受那确确实实出自上帝的信息。因为上帝在你们信的人当中工作。感谢上帝使我来为，这是听牧师，我来记得，然后你要正德题目是进入英文。
三甲阿达来祈祷。听从阮的天父，感谢你的恩典，搁一摆保守阮，伫阮日常的生活中间来得到保全。阮今仔日搁一届进入伫你的圣殿，阮伫遮来向你献上阿乐感谢，也要继续求助你来带领保守阮。 徛起伫即个土地，也是伫全世界各所在的人。阮感谢你过去第一礼拜伫柑仔县发生2位的大火，你的保守互迄个损失无搁扩大，也互遐救火的人员真认真来为着维护来拍遮个火。还未完全消灭的时，求主你继续来甲遮的消防人员三个基地来保守因。 阮来看见全世界各所在，甚至伫美国其他的州，也已经有过第2波的疫情来开始，有侪人又过染病，甚至丧失性命，也有侪城市国家搁一摆来封守起来。求主你的怜悯来甲阮三个基地，特别伫阮要无法度对即个病情真有控制的时阵。 求主你来保守，也求主你赏赐智慧甲开力，或者会医学科学的人会通研究一个有效的预防的药，也是治疗的药，来帮助全世界遮看病的人。阮恳求你慈悲怜悯伫阮的中间，亲像你过去带领以色列人共款，伫因拄着济的困苦艰难的时，主你甲因三个基地。 亲像大笔的诗篇23篇所讲的，伫阮经过死荫山谷的时，主你甲阮三个基地。主求你伫阮经历这2020年全世界的死荫的山谷的时，你犹原甲阮行斗阵，继续来保守施落你的恩典甲医治伫阮的中间。阮搁一摆伫你的面前献上感谢，互阮会通自执伫你的面前。 无论是in person 来到伫教会，或者是讲伫透过网络三个组织，主你拢平平享受你的看顾伫阮每一个人中间。献上祈祷，靠主耶稣的圣名，阿门。好，进入应允啦吼。今仔日对帖撒罗尼迦的保罗的批，甲另外一位的经文，咱无读吼。 每一个礼拜其实我拢用4个经文做伙伫讲道中间吼。另外一个经文是约书亚书第3章第7节到17节，咧讲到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要入去伫即个迦南地，要渡过即个约旦河，入迦南地即个代志。上帝安尼甲约书亚讲我要互你成做一个伟大的领袖。 亲像摩西共款吼，亲像摩西共款。上帝甲讲，你着爱叫这个光约柜的祭司到伫约旦河边啊，因来行入去吼。你会知影讲，因还未行入去的时，约旦河的水是真惨啦吼。我倒转来第1张图来互咱看啦吼。如果这个咧爬山的是以色列的百姓吼，这个咧甲救的人，迄个是约书亚。 对即个咧爬人咧甲救的迄个人，对伊来讲是一个真伟大的人物。但是迄个真伟大的人物，毋是即个咧爬山即个人的目的。即个爬山的人的目的是要创啥？去到伫迄个上悬点。这是今日所要讲进入伫迄个应允的所在。去咧上顶悬，去看到上帝的创造。 还是去入去伫迄个上顶悬，伊的目的地的时阵，迄才是真正伫即个经历的过程中间最终的目的啦吼。咱倒转来看第7节安尼讲吼，上帝甲约书亚讲，我要互所有以色列人尊敬你做大领袖，吼，咱讲伟大领袖安尼吼。因甲 对你的态度亲像摩西共款，我嘛甲你伫地甲我甲摩西伫地共款吼。咱想讲上帝咧做另外一个
个受尊重的人伫因的中间。但是对以色列人来讲，因军队无论军队摩西，也是军队约书亚，拢毋是因的目的。因只不过是一个过程，了解吼？因只不过是一个过程。当因出埃及的时阵，拄着10个灾难，拄着红海，拄着路壁对兵，拄着无水无物件通食，拄着济艰难的时，摩西诚做因的领袖，真伟大的领袖，佮颁布济改变互因。但是为什么今仔日轮到约书亚？因为摩西是目的，摩西的时间嘛到啊，摩西会离开。今仔日换约书亚要来代替摩西的地位。但是约书亚嘛毋是目的，我想这个爱真清楚伫咱中间。咱看见这个地图的中间咧，甲咱讲的一项，就是讲因对这个所在要进入伫迦南地，要渡这个约旦河的时阵，咱知影已经是到约旦河上尾流啊。你敢知影一个河吼？到上尾流会安那？哪来哪看啊？哪来哪看？而且有可能会搁较侪水啊，有搁较侪水啊。咱看这个地图吼，互咱的资料吼，已经到伫死海啊。咱讲死海这个部分吼，好来，这是人咧讲有可能的所在啦吼。啊，到底是毋是咱毋知影？这无法度真确定知影，但是就是讲，约旦河基本上较顶游的吼是较惨啦，啊，愈较下骹的，要到伫迄个这个死海的时阵，河道愈较宽，啊，水会较清吼，啊，你就知影讲，其实看起来这个水是真济啦吼。上帝要爱约书亚带领以色列人来渡过约旦河。进入是迦南地应允之地，因过约旦河无代表代志完已经煞无吼。你知影因入去还佫有经历济的代志，啊，比如讲爱去攻城啦吼，还佫拄着济阻挡等等的。对因来讲是一个信心的考验啊。水还佫咧窜流的中间，上帝交代约书亚讲：你叫这个光约柜的祭司安那，骹甲搭入去。这无信心的人做袂到吼，水就分开，然后因就入去吼。甲摩西同款的伟大是毋是真重要？咱真侪人会去真容易误解吼，真容易误解。一个真伟大的信仰领导者，伊的目的毋是要造就来造就一个人不崇拜的错误的信仰，吼，咱。特别是今仔日这个主日啦吼，今仔这个主日对伫较礼仪的教会来讲，伊叫做 All Saints Day， 哦，万圣节啦。今仔日啦吼，所有的礼仪的宗教，今仔日拢咧庆祝纪念万圣节吼。啊，伊的万圣节甲10月31日的万圣节概念是不共款的吼。迄个。昨的万圣节是已经变样啊吼，已经变样去啊。咱要几个角度来思考啦吼。伟大的信仰的领袖，伫圣经中间有足侪，咱拢知影啊，对亚伯拉罕啊吼，等等遮个，咱无要搁安尼一一来鼓励啦吼。但是咱要对几项代志来去思考，遮个领袖所带互咱的意义，也是讲伊所经历的吼。第一个。这个人一定爱受到上帝呼召甲差派，吼，爱受到上帝呼召甲差派。上帝呼召伊，上帝叫伊来对伊行。啊，像咱讲阿伯拉罕啊，像讲摩西啊，摩西当伊接受到上帝差派时阵，伊对上帝的了解有济无？基本上是无济啦吼。为什么？伊还佫问讲啊，人若问我讲你叫啥名，我要怎介绍？要含名都毋知吼，伊会想讲摩西对上帝会当熟悉甲偌济，毋知影啦吼。
但是伊受到上帝呼召甲差派，而那亲像亚伯拉罕共款，受到上帝呼召时，伊嘛毋捌上帝啊，上帝要带伊倒，伊嘛毋知影。但是受到上帝呼召差派人，伊的工作是啥物呢？是要去执行上帝的旨意。啊，你可能想讲，牧师你安尼讲，安尼亚伯拉罕都毋是咧执行上帝的旨意啊？有呢，你注意甲听哦吼。亚伯拉罕的时阵，上帝讲吼你，来你起来，你离开你的本地本族，甲你老爸的家，安那？我要指示你的所在去，伊是毋是咧执行上帝的旨意？啊，要去倒位？圣经无甲咱讲，嘛真有可能伊毋知影，但是伊就对上帝的声音来行，这就是执行上帝的旨意。咱甲故事跳到因对埃及转来的时阵，伊拢受大祝福，伊的羊仔足济。伊的孙仔罗德的羊仔足济，啊，因两个侄孙仔无冤家，下骹的人咧冤家对无？因讲啊，咱来解决，咱袂当冤家，迄个冤仇对无？然后咧，亚伯拉罕互伊的孙仔先见，伊安那？伊无见，其实伊有见啊。伊的选择是啥？其实伊的选择较济，你知无？伊的选择讲吼，我要选也毋选。路德是看到讲，哦，这个足平足好个，足像上帝的所在，所以伊先选迄个较平较水的所在。但是亚伯拉罕其实是咧执行上帝的旨意，因为伊要得到福气，嘛要互人因为伊安那得到福气。所以伊其实伊咧选的是搁较大、搁较有远见的一个选择哦。过来爱传讲上帝的话啦吼。摩西基本上是安尼，当摩西咧甲上帝讲，我就袂晓讲话，上帝也差派亚伦，上帝爱甲讲亚伦要做你的喙，吼，做你的喙，你要做你的上帝。伊意思是安那？做先知的人是爱做传达的，一字一话。拢袂当假也减的，所以伊爱传讲上帝的话。过来，伊的目的就是安那，要带领人来归向上帝。这个是上帝所差派，即个领袖，也是讲上帝所差派的工人的职责，要透过这个人带领人进入上帝内底。今仔日David带领咱读的经文后壁，David 13节。才有讲着，咱念伊上路尾，咱才会讲吼。过来就是讲，伫即个内底，咱会看到有诶，伊诶即个军队者有成功诶，啊嘛有失败诶啦吼。啊，到底啥物货是成功诶？成功诶，毋是迄种眼目顶悬看诶成功诶。咱现代人真有一寡人真爱追求成功神学。成功神学诶真简单咧讲，你若有求上帝就互你。你若欠钱，你就免念，阁会趁济钱，大概是安尼个概念啦吼。我简单浓缩啦吼。但是这个毋是真正的成功，伫上帝的眼界，伫圣经的角度咧讲的成功，是你伫失败的中间，伫软弱的中间，悠然来靠住对上帝的脚步，遵行上帝的旨意，亲像亚伯拉罕，亲像约伯，亲像大卫王，伊嘛捌失败过。但是伊安那悔改认罪，倒转来伫上帝面头前。失败是安那？是认为家己足成功迄种人啦，吼，家己真成功即种人，亲像扫罗王，亲像伫新约内底犹大是安怎？家己感觉足成功，因为内底的爸爸拢赚钱啊，对毋对？吼，约翰福音讲啥？伊是一个贼啊，专门咧管钱，啊，佫拢偷摕钱啊，吼。伊认为伫物质顶悬看起来，伊足成功啊！哦，过来阿拉尼亚甲撒菲拉即个这对夫妇，因房地产卖掉啊，钱囥落地啊，有足欢喜的无？我是足欢喜啦吼。结果就袂记咧讲因甲上帝约定。咱真侪时阵，甲圣经所记载遮的人共款，但是咱着真正爱倒转来思考。要倒转来想啦，上帝所高抹的这个领袖啦，吼，这个伟大的领袖，因需要上帝的高抹，是讲上帝的呼召，吼，上帝的呼召。
这个特质就是讲，伊需要被上帝来呼召伊做这个工作，伊才是为着上帝做工，若无伊是为着家己，为着家己。所以，当咱咧想看卖啊，当上帝高抹的时阵，会产生啥物问题？耶稣所有的门徒，12个门徒，是毋是耶稣所呼召的？是嘛吼？但是真可惜，因伫这个路中，因咧安那咧争论，啥物人要做大尾的安尼，要做头啊，所以因伫遐，耶稣就找一个囡仔来对因讲：，因若为着我的名接待这个囡仔，就是接待我。迄接待我的就是接待差遣我来迄位。所以上帝所高抹、所差遣的是要来创啊？要来接待迄个祭司世。恁中间什么人上互人看袂安尼，看袂介有分量的什么人是上伟大啦？意思是讲，你做迄个人无要做的代志，你就是上伟大。这是伫这个耶稣咧甲门徒所讲的代志。这我想着讲，我会记我足细汉的时阵台湾开始有这个副牧，台湾上早有副牧的双连教会，然后其他的教会开始想讲，阮教会即摆愈来愈侪人啊，所以爱有副牧。拄开始的时阵发生足侪问题啦。为什么？迄个当然是制度还袂够完整，但是上大的问题是讲，年轻的牧者来遮做助理的时阵是人伊无甲教讲你要安做助理牧师啦，干那甲教讲每一个牧师拢是上帝所呼召，所以逐个拢变大啦，安尼出问题嘛？咱毋是咧讲教会内底做一定要做大，但是伫体制的内面，上无介基本的尊重。你毋好想讲上帝拢高抹我，所以我袂当叫人看无安尼安尼就会出问题啦咱爱有先后的次序感，伫制度中间爱有即种的次序，若无的时阵，就会成做教会的乱源耶稣就甲门徒讲真清楚，什么人是做迄种人看无的代志的人，伊就要做大，伫上帝面头前做大。所以耶稣真清楚咧甲伊讲，甲这个先讲，我用另外一个经文，马可福音第9章，耶稣面对门徒的争论的中间讲，什么人要做大，什么人做后壁，要做大家的罗卜。今仔这个经文，佫有一位是咱无读到，就是马太福音23章第7节到12节这个中间，伊咧甲这个人讲恁足爱足爱人伫迄个公开的场合叫恁老师啦其实你无应该安尼叫啦伊讲恁拢是共款的，但是恁的老师只有一个，迄个老师是啥物人？是咧讲上帝。平平受呼召的人的中间，拢是平仔细，这概念甲早期迄个台湾副牧的问题是相反的想法。平拢受上帝呼召，毋是平，逐个拢平大，是逐个人拢平细。因为只有一个是天顶的平，要成做咱的老师，要成做咱的导师，这个就是基督，就是咱的上帝。伊要爱咱做什么？伊在讲，伊叫恁中间什么人做伟大，恁就做伊的奴仆。咱就是爱成做一个奴仆的形象。上帝要将自己的人降做卑微，要将高举甘心自卑的人要甲高举因那个倒转来伫约书亚，当上帝甲约书亚讲，我要爱互以色列人尊敬你，亲像尊敬摩西共款。我要甲你三甲地地，甲亲像我甲摩西共款地地。迄个真做伟大的领袖，毋是伊的目的，是要来互因遮的人愿意伫伊的面头前安那顺服来军队。但是军队毋是要甲约书亚当做神来拜，这个爱真清楚。其实毋是干那迄个时代尔定，到伫现代，甚至是教会历史的中间，特别天主教，我拄则讲礼仪的教会，礼仪的教会包括东正教，包括天主教，包括英国的国教，包括咱讲的即摆信义会、信义宗，拢是礼仪的教会。因真注重对
信用前辈的尊敬，因叫做万圣节 All Saints Day。但是伫教会历史的发展的中间，天主教有一段时间，含倒一个足有名的神父，倒一个教皇的头毛，就有人出足侪钱去买。这毋是圣经的假事，这毋是圣经的假事。咱毋通袂记是上帝咧高抹约书亚的时阵，伊迄个原因毋是要互伊诚侪人敬拜的对象，是要互因听伊的带领，要创啊，要去进入到应允之地，上帝所应允的所在，上帝所应允的所在，所以约书亚成做一个伟大的领袖，其实伊只有一个功能，什么？上帝的工人，上帝透过伊来带领以色列人进入伫应允之地，所以约书亚毋是最终的目标，如果约书亚毋是要带领以色列人进入伫应允之地的时阵，另外迄10个讲吼，迄个所在毋好去啊，迄个人足顽强的啦，安怎，咱拍袂过因啊，咱伫个咱中间草命一只安尼尔。那安尼迄10个人拢嘛当做领袖，对毋对？上帝是安怎无敬迄10个？敬约书亚，因为约书亚真清楚，迄个应允之地是上帝所赏赐的。虽讲因生得较细粒，迄个人较顽强，进入应允之地。是上帝差遣，还是高抹约书亚一个真重要的目的。所以咱看伊讲，要进入伫迦南地进前，要过约旦河进前，约书亚伊就足清楚来甲遮的以色列人讲，来提醒因，咱伫昨做日的直播信内底，有提到就讲伊来甲因问讲，恁我毋知恁要安怎，但是伊一定要侍奉耶和华，要来进入大家就讲我嘛要安尼侍奉耶和华，所以带领因入去过约旦河入去。但是你来看后壁整个遮的过程的中间，代表因还佫有拄着侪的艰难，佫有侪代志，毋是讲入去就拢无代志啊。所以因继续来军队这个约书亚来经历这困难。去体会着上帝的保守，今仔日这个经文，保罗也嘛安尼甲咱提醒。保罗安怎讲？伊讲兄弟啊，你着记得阮着无的艰苦，免你拖累恁一个人，就明日做工来传上帝的福音互恁。明日做工传上帝的福音是伊的目标，所以恁做工前伊讲伊是无通嫌的搁来讲啊。亲像恁知阮是怎样款待恁逐人，亲像老爸款待家己的囡仔，因正做上帝所差派的工人来款待遮的基督徒，亲像上帝咧款待伊共款，老爸咧款待囡仔，迄个意思是安尼是要互恁行代志下伫上帝，过来咧。就是要调进入伊的国甲荣光，所以我也感谢上帝无煞，因为恁对阮承受所听到上帝的道理是，恁接纳伊无掠做人的道理，恁接纳伊无掠做人的道理，这是足重要。今仔日的安尼讲的 keywords 伫这个所在，就是掠做上帝的道理虽然是保罗因咧传的。互因的，但是因因知，这是上帝的道理，是要来带领因入上帝的国家荣光，是要进入上帝的应允。所以咱对上帝领受的是甚物？毋是迄个伟大的人物啦我拄则讲到现代嘛，有即种的情形有个人啥物聚会无爱去，但是伊拢无爱去听到某一个足有名的牧师一定去，佮讲伊嘛去。即马嘛有即种的人咱毋是要来追求这个伟人，咱是要来追求这个上帝的应允。应允是甚物人手术的？毋是约书亚，毋是摩西，毋是保罗信仰的伟人对咱的意义是啥物
咱讲乌山地的意思是要创啥？是咱来纪念、来追溯，也是讲伫迄个历史的中间，伫呢见证的中间，应该是安尼讲，咱无庆祝10月31的迄种民间的万圣节啦吼，迄已经是变样啊吼，已经足商业化。但是即个乌山地是咧甲咱提醒啥？甲咱提醒，亲像台湾，你若咧讲台湾的宣教历史，你会讲到啥物诶？讲到早期妈妈甲牧师因所做诶，马街牧师所做诶，前礼拜顶面嘛直接咧讲到，马街牧师伊是安怎带去北部去吼。咱会去思考遮诶历史，是要来帮助咱看见上帝对台湾诶恩典，上帝对逐所在基督徒诶恩典。咱要纪念遮诶代志，但是迄个目的是要进入伫咱家己诶所领受上帝应允诶所在。所以咱毋是要干那纪念人，要透过纪念人来纪念上帝应允诶恩典，因为只有上帝当带领咱进入迄个应允之地，咱做来祈祷。向来阮慈悲感谢你诶歌手，你会听透。你的恩典，你互阮伫即个世界上对毋捌你来通得到主你的救恩。透过遮济济信仰的前辈，你将好的见证来互阮通透过读因的故事来了解，也透过济济人的信仰的见证，互阮知主你是一个恩典满满的上帝，你阁是伫阮艰苦中间唯一来陪伴阮的上帝。恳求主你继续来带领阮，特别是阮伫2020的时阵，阮是伫人类的旷野的中间，对即个武汉的肺炎也无法度有好的方式来阻挡治疗，也是预防的中间。主啊，求主你继续来带领阮，阮真可能伫即个中间，阮来袂信，阮来埋怨，阮来离开。求主你来引带阮，互阮行倒转来对你的脚步，互阮会通进入伫你所应允的所在。感谢你小事过去的信仰的前辈，互阮有好的脚趾来学习。求主你来纪念因所做的，也继续。将你的恩典头前的路显明伫阮的中间，阮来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阿门。感谢你牧师，咱继续，咱来敬拜，咱来敬圣诗478首，478首第路的人。历经倒转478人的回应上帝话。Amen.
奉献。习惯，让互阮会当活出新生活方式。有主帮助阮日常，日时时时刻刻也来操练阮家己，过有性格、公义、和平。但逐日当去读主你的话，愿你所行所做的因经做成出名。感谢主照顾保守阮教兄弟姊妹的家庭，过去一礼拜中，保受到这火灾侵害，无拄着恶等的事，感谢主会看顾保守。特别上着感谢你，阮遮今仔日遮聚会，遮敬拜你，阮即时献上阮的淡薄的金钱，来做主的路用，恳求主也甘纳生活，祈祷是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现在，这是听余老师来讲来报道。好，大家平安。哦，天气变寒吼，热天直接叫你冬天，我个人去热天啊，无哪样，自然养生。天气转凉啦，我想咱爱晚仔早暗爱穿较少的吼。啊，亲像拄则祈祷中间所讲的，咱知影吼，迄个德国、法国吼，就宣布要封城、封国了吼。迄阵个巴黎吼，规个市街都完全塞车，迄个超市内底抢了吼，因为怎啊一封咧，规个月吼，足侪人较紧逃走，去迄庄脚安尼吼，即个咱我若爱继续防疫啦吼，咱来注意咱家己本身吼。咱感谢上帝过去一礼拜的带领啦吼，即个Brush Fire 吼，其实还未完全拍灭吼，像昨早起吼，足重的即个大雾吼，迄闻起来就是足奇怪的味啦，有迄个火烧的味，还佫有迄个水汽的味，甲做伙安尼吼。伫阮兜入去吼，北边是乌色的，南边是安尼，迄个金黄色的安尼吼，因为日头出来安尼吼。所以咱为着这个消防员来祈祷啦吼，感谢因的辛苦吼。好，这个月的寿星12号我无输牛。毋对。毋对哦。人11月12嘛是真欢喜的日，12月11才是我的生。OK， 颠倒好啊。11月12是阮结婚的日子。哦，恁结婚的日子哦，好啦，我哪甲你恭喜。12月11号，我资料遐会改吼。好，18号是迄个会灵节吼，25号会宴，对吼渔利节是29号吼。咱来唱
等下啦吼，等下，到落尾的时阵，再来唱迄个生日快乐歌啦吼。好，共款咱伫即个有即个实体礼拜吼，甲网络礼拜吼。今仔早起阮提早出来啦吼，因为阮甲阮的选票摕去投，拄经过阮遐社区吼，看路边有人摆椅仔咧坐，你知影？阮一看外头一看吼，人伫咧外口咧做礼拜啦。我感觉真感动啦，就是讲，虽然安尼因游园吼，真欢喜，去到伫教会，实际伫外口停车场遮做礼拜吼。前礼拜牧师离开教会了后，我甲牧师讲，我足想要去迄个，即摆叫做 Christ Cathedral 吼，英国叫水泉教会去看。结果因嘛无伫内底礼拜，因伫个外口埕摆椅啊搭布被，我就想讲哦，这摩西时代的会务吼，迄个时代的人敬拜上帝嘛是安尼啦吼，所以我真正是真望讲咱真欢喜，大家会当结出结落。即种的fellowship 甲上帝的关系，甲人的关系，这是真正的敬拜吼。你若准无方便来教会，请你甲奉献的支票来寄来教会，来请主的叫做来处理吼。过来拜五，咱有要搁继续查经伫17章对16节看到尾啊吼，要看保罗第二届宣教腓立比教会以后，要讲到雅典吼，要讲到雅典。这礼拜出席有22个人吼，有2位是人客啦吼。这个查经有14个人，奉献是4065块。特别要来提示伫上路尾有一个叫做李西川博士，伊有一个伊家己有一个慈善基金啦吼。伊是这个周牧师的朋友吼，伫台湾的朋友来美国了后，有机会相拄吼，伊伫咧分享的中间咧讲着，伊就真有感动，为着咱奉献吼毋知影伊是毋是基督徒，听讲伊这是修女啦，吼maybe是天主教吼，毋知，但是我伫甚至迄个捌听过伊的名，但是我无识。咱感谢上帝，有感动人来为着咱来关心奉献吼。下礼拜会讲到需要伫即个所在服侍伫遮，请咱家己来准备，多谢。好，咱做来今仔日的经句就是诗篇43篇第3节，咱做来读2摆，第3节。求你发出你的光甲你的真实，以带我到你的圣山，到你的会幕。第1摆，求你发出你的光甲你的真实，以带我到你的圣山，到你的会幕。诗篇43篇第3节。咱做来吟上面的诗583首，然后请李牧师读掉。伫咱拄着大困难的时阵，伊甲咱三甲行斗阵，也享受伊对天顶的平安，对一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
唱生日快乐歌，不言听起哪有人咧甲小姐问几岁啦？18岁啦 ，Forever 18。18公岁。嘿，有个原来那个 Forever 21安尼吼。有加18岁的加，哦，来美国18岁啦。我嘛是啦，哦，你嘛是哦，我2002年来，哦，伊头啊，我2中啦。哦，嘿嘿嘿，哎，大家平安，咱会当开啊。我来甲这个关起来。哦，遐红叶子啊。旁边你的。